剪得刚好就是畅青，季风剧场由畅青独家冠名播出。畅青零添加，成分一点不多，美味一点不少，剪得刚好就是畅青。邀请您观看《没有工作的一年》。够气够爽，真提气！维他气泡茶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哪有衣服买啊？一条信息换一件衣服。你做梦！那你就在里面待一晚上吧。你还真光着出来你？怎么了？你不怕我怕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就你这胆儿，还学别人耍流氓了？美好时光，快乐分享。海苔，我爱美好时光。陈先生，我一会儿还有2个会，开完会可能会有时间。你要是愿意等，随便你。哦，我愿意等。啥气全都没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聊什么呢？这么嗨！哎，泽连，哎，你还不知道吧？咱们公司 A 股股权的投资款，这几天就要到。这不都板上钉钉的事儿吗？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你还不知道吧？原本啊，那笔资金要进行分配，现在呢，公司几个合伙人改主意了，要把那笔钱呢用在项目研发里。期权兑现的事儿，估计是。根据贵公司投资情况出具的投后管理项目书，前儿过目一下。好的，我看一下。这个投后管理书内容很丰富。啊，是的，我们经过分析呢，一致认为，贵公司这次投资是具备一定的风险的，所以就要提前做好投后管理的预判。Hello 啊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一般你们陈总这个会得开到什么时候啊？这个真说不好，陈总他经常忙起来，连午休的时间都没有的。谢谢啊。哎，你是在这实习的吗？大几了？我都毕业好几年了。真的假的？妈，那你可真一点都看不出来，我寻思你大学生呢。做前台累不累？要站这么久？还行吧，工作嘛，习惯了也就好了。
真敬业，怪不得这公司效益好呢，就有你这样优秀的员工，能不好吗？哎，但你得注意啊，之前我也做前台的，那老站着那腰受不了。我后来就因为不注意，我寻思我年轻没事啊，后来腰都不行了，住院花好多钱呢。啊，那然后呢？后来吧，我就明白了个事儿，这人啊得有风险意识。这怎么了？看什么呢？我未来老公。哥哥，过几天我们抽空去看几个新开的楼盘吧。最近工作特别忙，哪有时间啊？改天吧。工作是忙不完的，就抽1天的时间嘛。再说了，我都已经看好了，欢乐世家有套房子，100多平，还能看到点江景呢。100多平，还能看到点江景，不便宜吧？可是物超所值啊。再说了，贵点怕什么？反正公司。进。陈总，这有一份文件，需要您签一下字。都核对过内容了吗？核对过了。啊，对了，前2天来我们公司推销保险的那个胖胖的女孩，今天没有来。您说的是何雨洁？
啊，刚才来了一份墨盒，他去帮忙入库了。帮忙？对，你们认识啊？我们也是刚认识的。何雨姐她人挺好的，虽然她可能也是为了推销保险，但是她好像跟其他人不太一样，她挺真诚的。听你这意思，你们是打算照顾她的生意喽？没有，陈总，我们没打算卖保险，咱公司都已经有5险1金了，已经够好的了。你先出去忙吧。那我走吧，陈总。陈总，没开车？省点油费，坐公交也挺方便的。上车吧。啊？捎你一段。啊。听说你最近在我们公司混得不错，都开始做一些后勤工作了。举手之劳而已。我也是为了卖保险，资源互换的。公司的每一个人都各司其职，你完全没有必要在这方面浪费功夫。我就是想借您的东风开个张，也没耽误他们的工作。身为一个销售人员，应该准确地识别自己的目标客户，并重点发展有印象的。如果连这点判断能力都没有，那么你就不适合干这行。问你几个问题：在保期内，如果我投保的公司倒闭了，我的理赔能否向更高一级的公司申请呢？应该可以吧？如果保险可以抵押贷款，折率是多少？利率又是多少？喂，你说，他们怎么会知道我们的报价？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通知一组，20分钟以后开会。我现在马上回去。就这样。不好意思，公司有事，我得回去的。哦，好，你们工作要紧，你看哪块方便给我放路边就行了。那就前面的公交站可以吗？哦，好。那陈总，我现在下车了。早点回家。啊，
哦，好，谢谢陈总。拜拜。等我们还回钱啊，咱俩的婚房就能从60平到70平了。欢乐世家有套房子，100多平，还能看到点江景呢。你选的兑现啊，一定要搞得红红火火。对，这次的融资为什么又不分开？大松肯。为什么？说话！10年，我为你们俩拼命10年了，你们两个是不是觉得我他妈是傻子？现在你们房子、车子、老婆都有了，我呢？跟了我10年的女朋友走了，我心疼女朋友买个100平的房子，我他妈连首付都给不起。我天天听着你们跟我说梦想、坚持这样的屁话，我现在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傻子。行了，宋泽林，既然你忍不了，那就辞职啊！辞职就辞职，我他妈不干了！激发内在保护力，感谢合作伙伴合生元的大力支持。时尚自然营养品，感谢合作伙伴思维师的大力支持。陈总，我知道您时间宝贵，所以我把几款产品的特性做了一个简单的比较，方便您快速的了解。另外，如果在保期之内呢，如果投保公司倒闭了，您可以上更高一级的公司申请理赔。抵押贷款的折利率呢是%。你说的这些合同里都有吗？哦，我说的这几款上面都有。那合同给我自己看。啊？拿来。哦。虽然专业能力欠缺，但比起别人，你倒是很真诚。我也算是看出来了，我要是不买你这份保险啊，你肯定3天2头往我这跑，来纠缠我。我也算是花钱买个清净吧，也算是对你不幸的遭遇投出同情的一担，好吧？
谢谢陈总。对了，还有件事儿，乌龟不用遛，它需要冬眠。啊，嗯。嗨。Hello。我来了。下班了。吃什么呀？今天饺子。饺，不是说庆祝吗？怎么就吃饺子呀？在我们老家庆祝都得吃饺子。不是芹菜胡萝卜馅，这怎么吃？什么味儿？有肉吗？怎么没肉啊？你看，你看看，这不肉？你再扒拉扒拉，在哪儿呢？你这往差不多得了啊。那预算有限，有的吃就不错了，那么多事儿，赶紧扒蒜。小雨，你也是别在这玩龟了，赶紧过来包饺子来。你来了，拜拜。这龟真行啊，还真活过来了。说什么呢？那可是我的小福星啊，必须得长命百岁。哎姐，要不我们给那个小龟起个名字呗？哎，真名字哈。但名字可得好好取，因为名字太影响一个人，不是一个龟的命运了。但也不一定啊。你看咱俩不是也同名同姓吗？也有不一样的人生轨迹啊。咱俩现在不都没钱没工作吗？行吧。是得起个名儿，起了名字才有羁绊的。你有啥想法啊？得顺口，得吉利，不能显得太有文化。是贱名好养。就叫来钱儿吧。来钱儿，来钱儿不错啊，吉利。再来个姓就叫何来钱儿吧。那咋不来你的姓呢？劲来钱儿。劲来钱儿好啊！哎，劲来钱儿，劲来钱儿。哎，真有反应，就劲来钱儿了。以后你俩就是一家人了啊，你得照顾他。平时照顾他行，但我最近不行，太忙了，我还得去外调。外调？你要去哪儿啊？公司在外环开了个新楼盘，然后现在正是那种精装交房的时候呢，缺人手，我得过去帮忙去。那我跟你一起去。你要去干嘛？新楼盘代表着什么？商机呀。这得多少潜在客户啊！哎呀，你真是时时刻刻都离不开你那工作。你想啊，能花钱买房的人还差那点钱买份保险，所以啊，这哪是新楼盘子，那简直就是我的黄金屋。停那儿就行了。好，这儿就是售楼处。那个你低调点啊，别让人再报警了啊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干啥去啊？我上班去了，就别跟着了，忙吧。拜拜。敲！谁呀？烦死了，要不要睡觉？别敲了！哎，别敲了！哇，这不是仇人先不出小雨小姐吗？我的天哪，真的是本人呢！你可以帮我签个名吗？发什么神经啊！我在睡觉呢。都快中午了，姑奶奶。哎呦，我昨天剪视频剪到了后半夜，我就想睡个自然醒。哦，我还以为只有视频火了才是对你辛苦工作的最好回报呢。走，送我拜来。你说什么？天气亮到6
了，我怀疑你在偷窥我的人生，拍的太好了，我的天哪，感动我竟然看哭了都给，这简直就是我的人生写照啊！要不要这么真实？关注了简直无敌，哈哈哈！我以为看见了吗？都是真人评的。我是不是火了？是火了哈，是火了！耶！哎呦，你个死没良心的！不是你自己说这事儿跟你没关系吗？那没有我的前期铺垫，你能有今日的成功吗？为了表示感谢，你是不是好歹得请我吃顿饭？主要是我也没见着回头钱，这可能请不了。那我请你。现在工作主要就是业主登记、开荒清洁，还有消防、排水、配电、监控这些接管验收。新小区就杂事多。没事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哥。要是事儿不多的话，也不可能给那么多加班费。你好，欢迎参观。3名评审，这边请。好。这怎么看都像是一块肉吗？先试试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像肉？但它不是肉，而且还不腻。你要不说，我真的不觉得它是素的呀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带你来对地方了？好吃还不会胖，满足了你的要求。我实话跟你讲，在遇见你之前呢，我对今天吃什么这件事情从来都没有上过心。自从你的出现，我突然就觉得，我对今天咱们吃什么这件事情觉得特别的有意义。我想尝遍这个世间所有的美好，和你一起。从现在开始。可是你那个朋友圈里面，西餐、日料、鱼子酱、火锅、烧烤、麻辣烫，一样可没少。Fine。小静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对，是我。什么？进不来？行，我马上过去啊。你跟我来。借我带您看一下我们这边新开的楼盘。那不用了。我们这边5、6号楼的楼层采光都是最好的。你要不用了啊？那个我有朋友来接我啊。那个可家已经在走了。哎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你看，他车停在这儿了。怎么回事，师傅？你车别停这呀，我这后面的买房的人进不来啊。你是负责人吗？赶紧找人卸车啊！不是卸车，你得把车给我往里面开啊！你在这我怎么卸啊？我这不到地方呢。这边真送不了，你看这个门根本就不好进。你们赶紧卸车呀，我还等着走呢。哥，那个没多远，找点人一块搬进去不行吗？不是你不知道，今天本来人就少，事情又多，我就怕腾不出手。没事，能叫多少人叫多少人，我先搬啊。赶紧帮我。
你怎么来了？我看你在这边，我就跟过来了。你给我帮帮你吧。哎呀，你拿不动。是你瞧不起谁呀？这有什么拿不动的？来，这是。哎，等会儿，不行，我帮不了。不行，你自己帮吧。哎呀，假手于人，我自己来吧，要不然这钱我挣不踏实。别在这儿杵着了，来，帮我拿着衣服，也算帮我了。哎，你帽子都没戴好，你重新戴一下。哎，对。再落，来落，好嘞，再落，好嘞，好。笨反矫情男人，见过世面可多着呢啊！你休想套路我，快点说你的正事儿。有个在上海的零食品牌想找你做推广。推广？他们看了你的视频，觉得内容非常有趣，并且非常符合他们品牌的气质，所以想找你做推广。你不是想要回头钱吗？来了。怎么一点不兴奋呢？哎呦，我这不是不会做广告吗？那万一给人家搞砸了多不好啊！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吗？网红带货看过吗？大同小异。我也不专业。人家找你是因为你合适，又不是因为你专业。人家要专业的话，去找个网红不就好了吗？你当人家傻呀？那这一单你能挣多少钱？因为刚起步嘛，所以就1万块钱。1万多？我吃个零食能挣1万块钱？可以收起那个没见过世面的嘴脸吗？你能不能跟他们说一下，让他们寄一点那种试吃品什么的？要不然我没吃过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录音嘛，是不是？你放心，我已经要求他们把试吃品先寄过来了。如果你吃了以后感觉不喜欢，或者你觉得不好吃，我们可以不做。毕竟我们这个账号是刚刚养起来的，所以要爱惜自己的羽毛。我们，不然呢？辛苦啊！没事，帽子。走，辛苦。哎，擦擦手吧。谢谢。走吧，咱们。走吧。哎，你手受伤了，你不知道啊？没事。不是，你赶紧，这得包扎一下，我那车上有药。啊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你经纪人。你什么时候称我经纪人了呢？那我跟人家谈判的时候，总得需要一个官方身份吧？对面开价5000，那1万块钱是我谈下来的。我又不知道你怎么跟人家谈的，你们谈的什么内容我也不知道哎。那不是，那我还能把你卖了，怎么着啊？那你现在不就是在干着卖了我还帮你数钱的事吗？
哎，你等一下，按照我们之前的君子约定，前3笔你的收入都是归我的，这1万块钱也是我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你就没想着分我一点？这不请你吃饭了吗？你可真行！你自己划这么大一伤口，你不知道吗？你是啊？你说你搬的东西那么脏，又水泥又灰的，你万一感染了怎么办？你感染了，你这个整个胳膊……好了好了好了，你再说我没了。别瞎说了。行，你自己擦擦手吧啊。你请个假吧，回去休息。这么点小伤至于吗？我还一堆事没忙完呢，估计得加班到半夜了。你就别等我了，你先回去吧。那时间紧，任务重，不得加班干活吗？要不然怎么挣钱啊？你不能挣钱不要命吧？怎么了？之前这种时候你不都应该喊着口号让大家往前冲吗？你现在怎么了？好赖话也不会听。你看那儿，你看那些工人，工作环境比咱恶劣多了，随时都有生命危险，还是一刻不敢停吗？大家都为生活努力着，这点算什么呀？小心别切着手啊！哥哥啊，我听说公司的资金到了之后，只有一小部分人的期权能够兑现，大头好像要分给销售部那边。送给你嘛。再说了，你是技术专家，是团队核心，他这么做不公平啊。行了，这事儿回头再说吧。我现在就是让你去跟张总聊一聊，讲一讲你要跟我结婚的压力，就这么难吗？你自己好好想想吧，我这几天不过来了。
你在家呢？哎，我有2个好消息想告诉你，你想先听哪一个？成年人不做无谓的选择啊！你爱说不说，不说拉倒。那我告诉你，我的视频火了，我接到推广了，开不开心？恭喜啊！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做这个能成功。等我以后赚到了钱，我养你。谢谢了啊。你怎么一点都不兴奋呢？你是不是工作又不顺利了？没有。我之前吧一直觉得自己特惨，现在想想已经很幸运了。虽然没个正经工作，但至少居有定所，工作环境也不是特别高危，还有一点存款。相比之下，好多人的生活连个基本的保障都没有。你都快自顾不暇了，还在这同情别人呢。你怎么那么铁石心肠啊？你之前那些泛滥的圣母心呢？那叫善良。我也没有铁石心肠，我只是变得理智了。而且你刚刚说的意思我明白，可是现实生活不就是这样吗？又不是哪一个人就能改变这一切的。行，那我出门看看。你干嘛去？出门先改变改变自己。先生，请慢走。早着呢，我好不容易早起一次，你看你反应怪伤人的。你不会就弄个这，弄了一晚上吧？要我说啊，你这就是一个兼职，没必要为他这么劳心劳神的吧？我觉得工作还是得以健康为主啊。我这可不只是为了工作。我跟你说啊，之前我老觉得保险呢是有闲钱的人才买的，我经过昨天我才发现，那些工人才是最需要买保险的，因为他们一旦发生意外，那原本不富裕的家庭就雪上加霜了。所以我就跟公司申请了这些折扣，每份保险只要300块，虽然没多高的赔付吧，那也算是个保障。哎，我怎么净干这费力不讨好的？来，快坐。张总，不好意思，这么一大早就来打扰你。没事儿，老宋可是公司刚成立就来的元老，我们在一起并肩作战了10年，自己人，有什么事儿尽管说。既然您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叫您声哥。没问题呀。哥，哎，我跟宋敦林就要结婚了。啊，是吗？
那恭喜啊！恭喜恭喜！哎呀，哥啊，其实我今天来是有些心里话，想跟哥说。我要是说的不对，您别在意啊。没事儿，你说。公司期权兑现的事儿，是不是对我们家老宋不太公平呀？结婚之后，我们马上就会要孩子。哦，您放心，怀孕之后我会立刻辞职。毕竟您对他这么器重，我身为半个自己人，不可能占公司便宜。可是您说，这孩子要是生下来，我们一家3口，总不能还挤在公司的宿舍里吧？上海的房价您也是知道的，宋泽林这10年攒的钱。还不够付一套房子的首付，所以公司期权兑现的事儿，您能不能再斟酌一下？哎呀，妹子，你说了这么多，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意思，你应该已经很明白了。公司进来这么大一笔股权资金，连销售部都能分到几百万，可是宋泽林什么都没有，这不是欺负他吗？哎呀，这老宋真是找了一个贤内助啊！行吧，妹子，你的提议呢，我们会考虑的，啊。谢谢哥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大哥，其实你真的可以好好考虑一下这个保险。我跟公司呢申请了一个最低的价格，如果你们团购的话呢，会更加的优惠。这会儿太忙了。哦，那你忙完了跟我说。绑好啊，绑住啊！就像他们这种受伤了都可以赔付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绑好啊！你注意安全吗你？干嘛呀你？你干嘛呀？不是，我在这工作。你工作什么工作呀？有你这么工作的吗？你不戴帽子就进来，砸着你怎么着啊？我带你来是觉得你挺不容易的。你该卖保险的在那个售楼处，不是在这儿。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啊！保险面前人人平等，每个人都有资格给自己买份保障。何宇，有人买保险那是锦上添花，有人买保险就是身上的一种压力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一天能拿多少工资？他们挣的钱，你那个保险再便宜，对他们来说也是笔不小的开支。你可以挣钱，你不能昧着良心挣钱啊！所以我在你心里就是一个为了赚钱毫无底线的吸血鬼，是吗？想想也是，咱俩刚认识的时候，我不就昧着良心让你买基金吗？我还以为日久能见人心呢，金城武，没想到我在你心里根本就没变过。我知道你不是那样的人，所以我才劝你不要那么做呢。我一没强买强卖，二没坑蒙拐骗，怎么了？你昨天受伤的时候我特难受，万一受伤的是他们呢？你也说他们工作环境更恶劣，如果他们真受伤了，吃亏的只……算了，我跟你说那么多干嘛？爱怎么想怎么想。
早回来了。你没事吧你？你没眼泪啊？应该没事。张总，找我？哎呀，老宋啊，来，坐。哎呀，我呢是真没想到你对这个期权兑现的事儿这么在乎。啊？唐蕊找过我了，也跟我说了你们的情况。你也是咱们公司成立就来了的元老，啊，你怎么这么着急呢？对不对？是，啊，我理解，找了个小女朋友，着急结婚嘛。所以呢，我就跟老温啊商量了一下，啊，先以我们个人名义借给你50万，啊，还。咱们公司呢，刚成立的时候，咱们都年轻啊，为了我们的理想梦想，咱们可以一起吃，一起住。现在公司是越来越好了，可有的人呢，已经这个迷失了初心，是走的走，退的退，啊，坚持到现在的也剩不了几个了，啊，反正我的初心是未变。你呢，老宋？你的初心改没改呀？啊？不是，你听我说话没有？哦，听着呢，听着呢。改没改啊？张总，既然你们都已经决定了，那我现在再说什么，也没有什么太大意义了。我服从公司安排，但是那50万，我不要。我没那么着急结婚。不是，装清高。我就说嘛，大宇不会无缘无故发飙的。这是你们俩的事儿，我没什么好掺和的。但是你这次真的有点过分哦。我们大宇辛辛苦苦忙了一晚上去弄那份保险，才争取到最实惠的一个条件，不就是为了想给那些打工人一个最基础的保障吗？这不太像他性格呀。你看看，都过了这么久了，你还不了解他呢？他宁愿自己淋雨，都愿意给别人撑伞。以前我们需要帮助的时候，他不也毫不犹豫地帮助我们了吗？
小蕊，哥哥，你刚买什么了？花了那么多钱啊！我给你买礼物啦，你过来看。你看这个西装，好不好看？我逛了大半天给你选的。你今天不用上班的吗？我请假了。小蕊啊，你才刚刚入职不久，你天天这么请假，这样不好。我觉得最近太累了。小爸爸，我来啦，喝水吧，成长吧。OK， 你也来喝一点。
我刚才看了眼那个视频的播放量，蹭蹭蹭蹭蹭往上涨。你怎么一点都不兴奋啊？讲什么呢？你说啊，如果一个男生他偷走了一个女生非常贴身的东西，这代表了是什么呀？得多贴身呢？哎，就是毛巾啊、浴巾啊这之类的东西。那就有点复杂。据我分析，应该有2种情况。这第一种呢是这个男的喜欢这个女的，但是不敢表白，所以偷走她的贴身浴巾，留以遐想。啊，这样啊。或者第二种，这男的讨厌这个女的，所以偷走她的贴身浴巾，恶心她。这个不至于吧？亦或者这个男的就只是个单纯的恋物癖，哎，反正不管哪种情况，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，这男的是个死变态。兄弟们，这份保险我已经替大家看过了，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条款，对咱们平民老百姓特别好，真的，稳定、便宜，而且实惠，主要是实用，你知道吗？很实惠的，照顾我们。主要这意外险吧，咱平时工地上……哎，这不卖保险的小姑娘吗？这单呀，小静跟我们说过了，但还是有些不太懂，你帮我们都讲讲。没问题。那其实这份保险呢，昨天我跟大哥也说过了，我跟公司呢申请了一个非常低的折扣，大概1年下来，300块钱左右。那这样子，其实你们在工作中受到的任何伤害都可以给到一个全额的赔付，其实是非常合适的。如果大家呢进行一个这样团购，还会有更低的折扣。我今天也带来了一些资料，发给大家看一看啊。来，我知道呢，大家赚钱都很辛苦，很不容易，可以看一下哈。所以也不着急，非得说决定。这么大老远跑一趟，空手而归，是不是有点失望啊？哎，别以为你帮我点忙我就原谅你了啊！我现在还生气呢，别跟我说话。我知道错了，这不是想将功补过吗？虽然这次咱没什么成绩，但是我为了表示心意，我自己入一份。你买那可不是这个价了。你可不能仗着自己有点小脾气就坐地起价啊！我给他们价格低，是因为我让出了我的提成，就给你1分都不会少。哎呦，对不起嘛！这话你已经说过了啊！哎，大宇，我们以后能不能坦诚一点啊？你早跟我讲你为那些工人做的那些事情，我也不可能出口伤人啊。合着还怨我了？多说多错，不说也错。这是我当时误会你拿回扣的时候你给我的答案。那我们做约定，以后不管错不错，都得多说。凭什么听你的？大宇，干嘛？
我不想我们之间有误会，一点误会都不想有。叫什么大爷？叫姐。不是，哎，我认真的。哎呀，这样吧，看在呢你替我推销的份上，保险我送你一份。你原谅我了。主要是呢，你给我打工，我给你薪水，省得大家买保险的时候，你以为军工商上有你一半的功劳。谢谢。来架了。在你的心底，真的只是把我当朋友吗？听新娘说，今天属于你的手捧花让人抢走了。这树是专门属于你的，谁都抢不走。我答应你追求我。